镜头前这位正在穿戴防护服和护目镜的护士名叫徐德蕊。从3月2号开始，他与另外三名医护人员作为青海省第五人民医院专业医疗团队支援西宁曹家堡国际机场，至今已经在机场工作快一个月了。据了解，由徐德蕊等四人组成的这个支援医疗队最重要的任务就是协助机场急救人员对从省外飞来青海西宁的特殊旅客进行上机排查，测量体温，如果遇到发热旅客立即从机场转运，将其送往医院进行医学观察。主要现在负责的工作就是入境和这个湖北籍的这些旅客的一些就是排查工作，另外就是如果要入境的人员的话，我们需要查看他们前三排后三排的这些流行病学调查，我们要防止这个就是境外人员输入的这种疾病的可能性。徐德蕊表示，眼下严防境外输入是青海疫情防控重点任务之一，所以他们必须配合海关和机场多部门联动，做好隐患排查、医学观察和信息反馈等工作。有时候从最早的航班到达开始算起，直到将最后一个航班的所有旅客安全送走，他们一天的工作时间最长可达17个小时。飞机航班主要集中在晚上，所以我们晚上差不多从5点钟左右一直到凌晨2点都一直在处在这个上飞机下飞机的过程中啊。医疗队队员韩新华告诉记者，每天为旅客检测体温看似简单，实际上需要承担很大的责任。为了守护好青海的空中门户，他们必须全神贯注，不能有一丝松懈。青海清零以后，也就是一直到现在，就是没有出现过新增，然后这也是靠大家的努力得来的。然后我们在这边的话，就是说自己一定要做好自己的这个防护，保护好自身的安全，才能够协助这边的老师们一起做好这边的防疫工作。由于工作原因，韩新华很久没有见过自己的女儿了，特别想孩子的时候只能看看她的照片，或者等到轮休的时候给孩子打个视频电话。有的时候晚上睡觉也会就是梦见总想抱一下她，就是因为现在还没结束嘛，然后就坚持圆满的完成这个任务以后回去好好的就是对她更好一些吧。